人类在森林深处发现几处神秘洞穴，里面冒出阵阵浓烟。为了搞清楚里面究竟隐藏着什么东西，佛波勒不顾危险，从直升机上顺着绳子来到洞穴深处。只见漆黑的洞穴里不停传出可怕的嘶吼声。 所有士兵紧紧拉着绳子，不敢松懈，试图将洞里的可怕生物拉出洞穴。无奈怪物的力气实在太大了，尽管众人拼尽全力，还是没办法将怪物拉出洞穴。就在众人想要放弃时，可怕的事情竟在这时发生了。凶猛的怪物竟突然主动跳出洞穴，二话不说就朝士兵发起进攻。不幸的士兵就这样领了盒饭。就在怪物准备进攻第二个人时，却被绳子拉倒。然而怪物反身一脚就将士兵踹飞，紧接着一个快速稳击，又轻松解决一人。弱小的人类压根就不是怪物的对手。没过一会儿，抓捕小队就从实惨重。危急时刻，队长小美及时赶来支援。然而暴躁的怪物依旧不停攻击在场士兵，一时间现场乱成一团。 小美的到来让怪物感到不安，感觉到威胁的怪物不再恋战，转身再次钻回洞穴。眼看怪物就要逃跑，小美赶紧指挥火力对击。面对如此凶猛的怪物，只能再次原路返回。而站在洞口的男人就没那么幸运。人类的举动彻底惹怒了凶猛的怪物，他猛地冲上去，叼起一个信物，然后不停地往后退，接着沿着石壁不停地往上爬。强大的作用力让抓捕队员措手不及。这时，可怕的怪物开始仰天长啸，开始召唤自己的同伴。听到召唤的怪物开始成群结队赶回巢穴，一场可怕的浩劫即将开始。